我们就是从第一个切面开始讲，右侧胸骨旁长轴的这个四象心。现在这个视角可能大家不容易理解，现在我们展现出我们自己的视角，也就是说我们这样俯视去看，变成这个视角了，这就是我们自己的视角，而不是它和胸腔的关系了。打开，如果我们扫四象心，我们这个时候是不是这样扫过去的？这样扫过去是不是相对应的？那怎么相对应呢？啊，我们看一下每个人的视角。这个是不是对应的这块右心房？这边是不是对应的这块左心房？然后这边对应的是不是这个右心室？这个对应的是不是这个？而是我们的左心室。那我们再看它切过去的声束角度在哪里？大家看这个角度，切过去的声束角度。以我们这个视角为例，是不是根本就没碰到主动脉？所以说是不是这里面就没主动脉，只有4个腔？为何？因为它避开了主动脉，从这边穿过来了，就是这个角度切过去的啊，这个角度切过去的。好，那它又到了心超上面，又变成什么样？记住，心超是一个镜像图像，先这样颠倒，这就出来，这就到了屏幕上了。我们扫的时候是不是这个角度？然后到了屏幕上变成这样了。所以说 mark 点就对应了，腹超在这边，心超在这边，对吧？也就是这样的。那这样的话就相当于左房、左室、右室、右房，这就是四腔心，对吧？这就是四腔心。好，那我们经常会在这上面去做这个切面的调整，比如我们经常会去做，比如这个四腔转五腔，比如现在我们是这个四腔。那么四腔转五腔经常会做什么角度呢？比如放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们可能会选择进行顺时针旋转。现在 mark 点的方向是不是就与主动脉平行了？但是你这个时候你只旋转了，只是暴露出主动脉了，可是左房露不出来的。做过心超都知道，那怎么办？是不是要抬尾巴？这样是不是就既扫到主动脉，也切到左阴房了？是不是就变成哪一个视角？就变成这个视角了。那这个视角是不是就是主动脉？左房这样切过去的，就变成，所以说四腔是不是这个切面，五腔变成这样了？从这个切面这样过来，是不是顺时针旋转？啊，顺时针旋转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变成左室、左房，然后呢主动脉，然后右房、右室，那到了心超上就是这样，这样角度，主动脉、左房、左室、右室、右房。所以这就是长轴切面的。